第一波感染的朋友都陆续转阴了，但是有很多朋友反映，在转阴之后还是有止不住的咳嗽。那么咳嗽呢，也分为不同的情况，处理的方式也不一样。今天孙医生给大家讲一讲。第一种呢是病毒感染，就是病毒侵犯了上呼吸道，导致呼吸道黏膜发生了炎症反应。就算病毒被消灭以后呢，这些炎症反应还会持续的存在一段时间。这类的咳嗽往往都是干咳，那就算不管呢，慢慢的在几周到1个月的时间内会好转。这个时候要注意营养，要注意休息以及室内的温度和湿度。但是如果咳得特别严重，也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复方甲氧纳敏或者苏黄止咳之类的药物。第二种呢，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这种咳嗽和感冒的症状一样，有鼻塞啊、流鼻涕啊、发热的症状，最后剩下慢性咳嗽。这种咳嗽常常发生在夜间或者是清晨运动以后会加重，痰也比较多。那么这种情况的咳嗽，常规的咳嗽药就没什么效果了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一些药物。第三呢，咳嗽的时间比较长，而且痰液也多，咳嗽还带血，这部分患者就要及时就医了，需要注意有没有合并肺部的其他问题。